学员们千万不要划走，只要留下你们的圈口就能拿到福利。其实冰飘花手镯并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贵，比如说这一手料子它的性价比是超高的。这一批冰飘花手镯呀，是大自然写给生活的情书。你看它的底妆特别的纯净，飘花呢在里边富有诗情的舒展，就像春日里随风飘落的花瓣一样，充满了诗情画意。毛坯都这么的美，那起货会不会更加的牛呢？咱们一起来期待一下。冰飘花手镯呢，其实是我们每个人首饰盒里必不可少的一款，圈口是从50可以做到63的正圈，有需要的姐妹抓紧时间。